好，随着莫兰蒂台风一直逼近南台湾呢，那么在恒春半岛这边呢，刮起了将近16级的强风哦，而且可以看到呢，平峨公路在枋山路段这里的风势真的是非常的强。记者呢下车拍的时候呢，完全都站不稳了。那么旁边的车子呢，可以看到是当时整个被吹翻了，电线杆呢也整个拔地而起了，全部都被吹倒了。那么到恒春镇上的风势呢更是强劲，民众拍下了自家门口，这个风势很强哦。我们来看当时的画面。南台湾整个都笼罩在暴风圈里面，呼吁民众呢还是不要随意外出，以免发生危险。